来吧，小伙伴们，晴空万里，这天气有点阴天啊，咱们带着夹子找海鲜，出发！哇塞，在这礁石区，这底下发现了一个花盖蟹，正在这里打洞呢。嘿嘿，这蟹老板特别的肥啊，这个季节啊，咱们把它收了。没事的时候啊，就要来到沙滩上转一转，这不发现了一个大货。哇天，哇，原来是一只白玉海螺呀！哇，这个好，非常难遇见啊，特别珍贵，咱们把它收了。一直这蟹老板也在沙滩漫步呢，哇，举着两个大夹子，这种蟹子叫做发财蟹，嘿，祝大家老铁见着发财。又发现了一个，哇塞，贝壳，哇，这个贝壳真漂亮，这个可以用来做一个装饰品、工艺品。如果大家也喜欢的话，麻烦帮我点上个双击，看我赶海直播。